买彩券中大奖真的要靠运气，但是呢，如果呢可以来拜一下神明保佑呢，那会更好。今天呢就带大家来到台中来富贵彩券行，问问看老板到底要怎样才可以中大奖呢？位在台中市东区金武路上的来富贵彩券行，8月12号一大早就放了16公尺长的鞭炮，也挤满了前来道贺跟买彩券的民众。因为前一天晚上台彩大乐透在这里开出1.28亿的头奖，来富贵彩券行的老板也是公益彩券工会副会长的杨庆忠，开心地说，为了求发财运，前几天就开始吃素，而且逢庙就拜，果然开出了大奖。你像我们的土公啦、土公庙啦，还有祖蓝公啦，我们的就是很会跑这个财神庙就对了啦。其实来富贵彩券行已经连续开出6次头奖，因为最近流行集资团购彩券，听说可以包牌集气，增加中奖机会。上个礼拜31亿的威力彩大奖，就是台新银行的员工集资购买。老板杨庆忠也赶上包牌热潮，推出集资认股专案，成为全台湾最大的集资买彩券的盘商。我们的集资可以说真的是做很大了。每一个星期最少有做大乐透2次，还有那个威力彩有在集资的时候31亿哦，我们总共快做了2个月的集资。幽默、善良又充满活力的来富贵彩券行老板杨庆忠也说，俗话说善有善报，所以平常他就经常做公益，出钱出力关心弱势族群，希望这次中头奖的民众也能够跟他共同发挥爱心，一起捐款帮助更多需要帮助的人。记者陈文旭、李嘉晶、王瑞彤，台中报道。